上个礼拜，我曾经交代这份财务报表给你们处理，不知道他现在处理的状况是怎么样。我明天会去印。明天去印？明天这份财务报表，它就已经变成一份呆账，我们都损失500两银子了。那么我昨天交代下去的。今天晚上晚宴的贵宾名单处理的怎么样啊？那个报告殿下，星期天邮局公休。邮局公休，那就不能早2天去处理这个事情吗？如果今天晚上晚宴都没有办个总理来的话，我们伊利里亚的面子往哪里摆啊？哦，对了，今天晚上晚宴的座位安排的怎么样啊？王殿下，我待会马上就安排。待会安排。我们的贵宾总共有250多位，你待会去安排的话，今天晚上我们晚宴全部都不要有座位就可以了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，我不是吩咐过每天早上我都要来一杯咖啡吗？那现在咖啡到底在哪里？那你应该还不知道我的习惯吧？我知道三个糖，搅三个热水。哦，对，另外那份财务报表，我已经将那个整理好放在你的桌上了，所以绝对不会有500元的损失。然后另外宴会的邀请函我已经全部在昨天的时候都寄出去了。另外宴会的座位我也全部都分配好了，您就坐在第二桌，然后您的左边是总理大人，右边是总理大人的秘书。如果以后我安排下去的每一件事情都有什么差错的话，我们伊利里亚真的不知道要怎么继续经营下去。好了，你们可以走了。是这样子。新来的，你等一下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报告殿下，我叫西萨里奥。西萨里奥。我问你啊。这个挪威总理夫人她吃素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吃素的都被安排在第十桌，包括法国、荷兰他们的夫人也都吃素，都坐在第十桌。那另外还有一件事情，昨天我忽然收到通知说，挪威总理的孙子突然要来，你也知道吗？是第25桌还有很多的空位，所以绝对可以安排的。很好，你可以走了。您是不是心情不太好啊？为什么这么问？因为您心情不好的时候都会抖脚。您是不是遇到什么感情上的问题？我说过已经没有你的事情，你已经可以走了，西萨里欧。如果是感情上的问题的话，你可以跟我分享。现在这里只有我们两个。西萨里欧。而且我跟你说，我很会看手相。好，那就看看吧。家庭怎么样？他的父母亲都已经去世了。
下就是总理大人。啊，我马上滚。他叫我滚。我马上滚，对不起。叫总理大人，然后我叫他。总理大人。总理大人，你好，好久不见了，好久不见。我有事要到这里。我告诉你哦，今天晚上有晚宴啊，我们全家大小都会来啊。对，我已经知道了，我都安排好了。可以吧？你说安排在你自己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就照总理的意思。你是我最好的朋友哎，不会不会不会。那我们等下晚会见哦。好，晚会见。好，再见，谢谢你啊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啊，对。西萨比欧。